绿豆和某种常见食材竟然会成为致命搭档。医生警告说，这两样东西如果同时吃，就等于在慢性中毒，可能让你上吐下泻，元气大伤。绿豆一向被视为清热解毒的健康食材，怎么会和另一种东西搭配后变成慢性毒药呢？这到底是耸人听闻的谣言，还是真有其事？让我们一起深入探讨，揭开这个令人疑惑的饮食谜团。在开始具体分析之前，先谈谈食物相克这个概念。所谓食物相克，是指某些食物如果同时吃，会产生不良反应甚至中毒的说法。在中国传统养生中，这类经验之谈很多，例如螃蟹不可与柿子同时，洋葱不可与蜂蜜同时等等，有些听起来颇为骇人，比如曾流传虾子配维生素 C 等于砒霜这样的说法。现代科学对许多食物相克的传言持保留态度，认为大多数组合并不会生成真正的毒素。然而，相克未必等于剧毒，很多时候只是代表这种组合会对身体产生负面影响。也就是说，即便没有化学毒素产生，一些相克的食物同时后也可能让人极度不舒服，伤害健康。接下来，我们就聚焦绿豆本身，看看它遇上哪些搭档会出问题，以及背后的原因。提起绿豆，许多人第一反应就是夏日里一碗冰凉香甜的绿豆汤。作为解暑降温的佳品，绿豆汤在民间有清热解毒、消暑圣品的美誉。民间甚至流传着绿豆汤解百毒的说法，意思是说绿豆有解除各种中毒的作用。事实上，中医典籍和现代医学都肯定了绿豆的诸多好处。清热解毒，绿豆性寒，味甘入心，胃恶经，擅长清热泻火，排毒解毒。古代医书称绿豆为解百毒之王。明代药学家李时珍在《本草纲目》中写道，绿豆能消肿治疮，解金石、砒霜、草木一切诸毒。也就是说，绿豆连剧毒的砒霜中毒都能缓解，可见其解毒功效之强。消暑降火，炎炎夏日，喝绿豆汤能迅速为身体降温，补充水分，预防中暑。绿豆含有多种生理活性物质，如生物碱、黄酮类等，能促进身体新陈代谢，帮助排出内热毒素。难怪自古以来，绿豆汤都是备受推崇的消暑良方。营养丰富，绿豆富含蛋白质、膳食纤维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它的蛋白质含量比许多谷物都高，还含有维生素 B 群、维生素 E 以及钙、磷、铁等元素。适量食用绿豆有助补充营养，增强体力，对身体大有益处。利尿消肿，中医认为绿豆有利水作用，能促进体内多余水分排出。民间常用绿豆汤来消除水肿，对于小便不利、身体浮肿的人有一定帮助。绿豆的这些功效让它成为家庭中常备的健康食品。从绿豆汤、绿豆粥到各种绿豆糕点，绿豆一直扮演着清热解毒、滋补身体的角色。既然绿豆这么好，为什么却有人把它和某种食物的组合形容为慢性毒药呢？绿豆不是解毒高手吗？怎么反而变成下毒的帮凶了？这听起来实在令人费解。我们带着这个疑问继续看下去。最近坊间疯传一则令人惋惜的消息，一对夫妻因误食了绿豆和某种食材同煮的汤品，竟然双双中毒身亡。尽管这听起来像是耸人听闻的传言，但它迅速引起了人们对绿豆饮食安全的关注。那么，让这对夫妻送命的罪魁祸首到底是什么呢？答案就是紫米，一种日常常见、营养丰富的五谷杂粮。没错，你没看错，绿豆加上紫米这对看似健康的组合，居然被形容为致命搭档。医生提醒，煮绿豆时千万不能放紫米，两者同时对健康的危害犹如慢性服毒。为什么紫米和绿豆会如此不相容呢？首先，从传统中医的角度来看，紫米味甘性温，绿豆性凉。紫米本是滋补强身的食材，能益气补血、暖胃健脾；绿豆则偏寒凉，清热解毒。单独食用，它们各自都有很好的食疗价值，但温热的紫米遇上寒凉的绿豆，犹如冰火两重天。中医讲究饮食平衡，这种极热与极寒的碰撞最扰乱肠胃功能，导致寒热交战，消化失调。除了寒热属性相冲外，从营养科学角度分析，
绿豆含紫米的搭配也确实不利消化吸收。紫米富含大量淀粉含膳食纤维，绿豆也是高纤维高蛋白的豆类。一旦两种食物同煮同食，它们在肠胃里需要较长时间消化，彼此之间还可能产生发酵作用。简单来说，绿豆中的某些成分会干扰紫米淀粉的分解，而紫米的高纤维也会拖慢绿豆中蛋白质等成分的消化，结果就是食物在胃肠中停留过久，细菌趁机过度发酵，产生大量气体和刺激物质。而且紫米多属粘性较高的糯米品种，本身就不太容易消化。绿豆的豆皮和膳食纤维也较粗糙，不易被完全分解，一年一出的组合加在一起，无形中增加了肠胃的负担。当肠胃不堪重负时，症状就出现了。同时，吃下大量绿豆和紫米的人，容易出现腹胀、腹痛，甚至腹泻等急性肠胃不适。有人形容吃了这种组合后，肚子仿佛气球一样胀得鼓鼓的，肠子里咕噜咕噜直响。更严重时，还可能上吐下泻，也就是一边呕吐一边拉肚子，把胃肠里的东西全部倒空，让人虚脱无力。难怪有人把绿豆配紫米比喻成毒性堪比砒霜的慢性毒药，虽然不至于立刻要人性命，但足以让人脱层皮，元气大伤。有传言指出，那对不幸的夫妻正是因为在盛夏煮了一锅杂粮绿豆粥，为增加营养特地放了大量紫米，没想到粥喝下没多久，两人就开始剧烈呕吐，腹痛如绞，被紧急送医，仍然回天乏术。这样的极端案例或许有些夸张，但确实为我们敲响警钟。绿豆遇上紫米，后果可能远比想象中严重。也许有些人体质好，一次两次吃了没事，但我们不能拿自己的健康去冒险。既然已有诸多教训证实这对搭配不妙，我们就应该谨记前车之鉴，避免重蹈覆辙。简而言之，紫米加绿豆简直是肠胃的噩梦。它们一冷一热，一年一出的矛盾特性，会让消化系统手足无措，引发强烈不适。特别是肠胃功能弱的人，这种组合简直如同雪上加霜。一碗看似营养十足的紫米绿豆粥，吃下肚却可能让人抱着肚子后悔莫及。我们务必要记住，煮绿豆汤或八宝粥时，再补也不要放紫米。那么除了紫米之外，绿豆还有没有其他不对付的食物搭档呢？答案是有的，而且每一对组合都隐藏着不同的风险。在民间俗语中，有句话叫狗肉炖三顿，神仙站不稳，形容狗肉汤的滋补强身，威力十足。狗肉的确是一种高热量、高蛋白、高脂肪的补品，冬天许多人喜欢来上一锅狗肉，保暖身去寒。然而，这样大补燥热的狗肉，却绝对不能碰上极寒清凉的绿豆。两者一热一寒，硬凑在一起，很可能引发严重的身体反应。从中医理论来看，狗肉性大热，绿豆性大寒，同时极易导致所谓寒热相冲。当我们吃下温热补阳的狗肉后，肠胃处于火热亢奋的消化状态，此时若紧接着灌下一碗寒凉的棉豆汤，就好比在滚烫炙热的胃里泼入了一瓢冰水，热遇冷，骤然交锋，身体内环境受到强烈刺激。许多经验表明，吃完狗肉再喝绿豆汤，肚子十有八九要出问题。最常见的是腹胀、腹痛，仿佛胃肠被搅得天翻地覆。有的人甚至会剧烈呕吐和腹泻，把刚吃下去的东西全部吐出来、拉出来。民间夸张地说，狗肉和绿豆一起吃会胀破肚皮，虽然不是真的把肚子撑破，但也道出了这种搭配的危险。大量气体在胃肠中产生，使人感到腹部撑胀欲炸，痛苦难当。如果本身肠胃极其虚弱，过度的胀气和肠痉挛甚至可能有生命危险。曾有一位北方的老人分享过亲身经历，某年严冬，他吃了一大碗辛辣滚烫的狗肉火锅，觉得口干舌燥，全身发热，于是又喝了2碗冰镇的绿豆汤来败火。结果不到1个小时，他便开始腹痛难忍，冷汗直冒，随后出现呕吐和腹泻，家人急忙将他送医，所幸在医院及时救治，才脱离险境。经此一役，左邻右舍都牢记教训，再也不敢那样吃了。其实狗肉和绿豆产生剧烈反应的原因，除了寒热相冲，还有科学解释。
这与消化速率和酶作用的冲突有关。肉类，尤其狗肉这种红肉，富含油脂和蛋白质，需要强烈的胃酸和较长时间来消化。吃狗肉时，胃会大量分泌胃酸和消化酶来处理这顿大餐。此时如果马上喝下一碗绿豆汤，绿豆的寒凉特性可能抑制胃酸分泌，降低消化酶活性，等于给辛勤工作的胃泼了一盆冷水，导致消化过程骤然失衡。另外，绿豆中的多糖和纤维进入肠道后，也可能与未消化完全的肉类产生发酵作用。狗肉富含大量蛋白质，而绿豆里恰好有一些酵素，容易使蛋白质发酵产气。一热一冷，再加上发酵产生的气体，于是肠胃胀满、绞痛的状况就出现了。有营养专家指出，狗肉与绿豆的搭配虽不至于生成真正毒素，但会大大增加胃肠负担，特别是一次吃得过多时，胃肠无法同时应付这两种性质截然相反的食物，就容易抗议。我们可以把狗肉配绿豆看作是消化系统的一场浩劫，一边是熊熊烈火般的肉食在胃中翻滚，另一边是一桶冰水迎头浇下，熄灭消化之火，剩下一堆未消化残渣在肠胃里任由细菌分解产气。难怪有人戏称吃完狗肉又喝绿豆汤是自找罪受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传统医书和民间经验早有绿豆与狗肉相克的记载，在许多古代饮食禁忌里都明确提到狗肉不可与棉豆同食，以免引发腹胀等严重不适。老一辈人也反复告诫我们，千万别让狗肉和绿豆在同一锅里相遇，即使分开食用也要注意顺序。吃了狗肉最好隔几个小时再喝绿豆汤。如果既想尝狗肉的美味，又想喝绿豆汤解腻，务必间隔足够时间，让胃肠有机会处理完前一种食物，再接受下一种。如此一来，就能大大降低冲突的风险。说完了绿豆与肉类的禁忌，再来看看绿豆和蔬果之间的暗战。你可能想不到，常见的西红柿、番茄也在不能与绿豆同食的黑名单上。医生提醒说，绿豆和西红柿一起吃，虽不至于像狗肉那样闹得上吐下泻，但长期如此可能损伤人的元气，让身体变虚弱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先解释一下元气这个概念。中医所说的元气大致相当于我们身体的活力、免疫力和整体能量。伤了元气，就是让人变得虚弱、疲惫的意思。为什么吃个西红柿配绿豆汤就会伤元气呢？原因其实跟营养吸收和消化环境有关。西红柿富含维生素 C、各种有机酸和果糖，是性微量的蔬果。绿豆汤里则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多种维生素矿物质。同时摄入西红柿和绿豆，看似营养加倍，但实际上它们可能互相牵制，降低彼此的营养利用率。一方面，西红柿中的酸性物质，如柠檬酸、苹果酸，遇上绿豆中的营养，可能发生结合，让绿豆里的矿物质，比如钙、铁，变得不易吸收。另一方面，绿豆里的蛋白质在酸性环境中容易凝结、沉淀，反而不易被肠道分解吸收。此外，更重要的是消化时间差。西红柿作为水果，消化较快，而棉豆汤尤其煮得软烂稠厚的那种，消化较慢。如果一起吃，西红柿中的果糖在胃里等着绿豆一起消化，但绿豆一时半刻还没消化完，果糖就可能在胃里发酵产酸。这种发酵会引起腹胀、反酸等不适感。长此以往，如果经常大量的将西红柿和绿豆搭配食用，身体可能觉得吃了很多东西，却没吸收到应有的养分，还经常出现胃肠胀闷不适、食欲不佳，元气就在这反复的折腾中被削弱了。人会感到精神不振、免疫力下降，甚至容易闹肚子或便秘。特别对于本来脾胃就虚寒、消化功能偏弱的人来说，西红柿加绿豆的组合更是雪上加霜。两样都属寒性食物，一起大量食用，很容易伤及脾胃的阳气，这也是伤元气的另一层含义。所以，即便西红柿和绿豆各有营养，我们也不建议同时大量食用。如果当天吃了很多番茄沙拉，就别再以绿豆汤做佐餐饮料。反之亦然，如果真的想两者兼顾，最好间隔1-2个小时分开食用，避免它们在胃里打架。如此一来，既能享受番茄的鲜美，
也不影响绿豆汤的消暑功效，对身体更为有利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清代医家黄公秀在《本草求真》一书中写道，绿豆与榧子一起吃会要人命。榧子也叫香榧，是一种可食的坚果。古人特别强调绿豆绝不能和榧子同吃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虽然现代人很少有机会把这两样同时吃下，但可见绿豆在某些搭配下禁忌之列。除了上述致命组合之外，绿豆还有一些需要避开的不合拍搭档。根据饮食养生经验，下列几种食物也被提醒不要和绿豆同时吃。猪肉等油腻肉类不宜与绿豆同吃。猪肉性温而滋腻，虽没有狗肉那么极端，但猪肉肥厚油脂多，吃完马上喝绿豆汤也可能引起消化不良或腹泻。特别是烧烤、红烧肉这类油腻菜肴，再配上一碗冰凉的绿豆汤，肠胃在一冷一热的刺激下往往会抗议，出现不适。螃蟹、田螺等海鲜属性寒凉，不宜与绿豆同吃。这类水产本身就容易让人拉肚子，绿豆又是寒凉之品，如果两者同时大量下肚，对脾胃是双重打击，结果就是腹痛、腹泻等症状频发。民间有俗语称田螺配绿豆，肚子一定闹，虽然有点夸张，但也形象地提醒了寒上加寒的危害。白菜、苦瓜等寒性蔬菜不建议和绿豆同时大量食用，道理和上述类似，寒凉加寒凉容易伤脾胃。绿豆汤本来是为去暑而喝的，如果又佐以一大盘凉拌苦瓜或生白菜沙拉一起吃下肚，很可能导致胃寒不适或腹泻。高鞣酸水果如柿子、石榴等也最好别和绿豆同吃。绿豆中的蛋白质会与鞣酸结合，形成不易消化的沉淀物，可能引起恶心、胃胀，甚至诱发胃食症等问题。尽管绿豆汤在民间常被用作某些食物中毒的急救，例如柿子和螃蟹一起吃引发不适时，人们会让患者喝绿豆汤来解毒，但我们还是以预防为主，不要先吃出问题再指望绿豆去解毒。碱，这不是食物，但有些人在煮绿豆时会加一点食用碱来缩短烹煮时间，这种做法非常不可取。碱会破坏绿豆中的维生素 B 和多种营养，让绿豆汤的清热功效大打折扣。虽谈不上中毒，但等于把绿豆的精华都毁掉了，最后喝进肚子的只剩糖水味。要想让绿豆汤更粘稠，可以放一点燕麦或糯米增加稠度，千万别用加碱的土方法。看完这些，是不是觉得吃个绿豆都有不少学问？其实也不用过度担心，绝大多数情况下，绿豆作为食物是安全健康的，关键在于适量食用，并避开已知的不良搭配。掌握了这些原则，我们就能放心享用绿豆的美味与好处，而不必担心踩到地雷。除了避开上述那些克星食物，我们在食用绿豆时还有几点需要注意，才能最大程度地享受其益处而不伤身。脾胃虚寒者慎用。绿豆性寒，体质虚寒，脾胃功能弱的人，平时手脚冰冷，容易胃痛腹泻的人，最好少吃或暂时不吃绿豆，否则可能加重腹胀、腹泻，甚至引发胃寒、脾胃虚弱等消化问题。如果真的想喝绿豆汤解暑，可以在汤里加几片生姜同煮，以中和部分寒性。老人、小孩及体弱者宜少量，绿豆蛋白质含量高，不易消化。老年人、幼童以及病后体虚者的消化能力较弱，大量吃绿豆可能导致消化不良、腹泻，因此这些人群应该少量食用绿豆制品，一次不要吃太多，可以先喝小半碗，确定肠胃没有不良反应后再决定是否多吃，避免空腹大量饮用。空腹时胃里没有其他食物，直接喝下一大碗冰凉的绿豆汤，对胃黏膜刺激很强，容易引起胃痛或腹泻。最好在饭后或先吃点主食垫底后，再喝适量绿豆汤消暑。切记过犹不及，再好的东西空腹过量了也会变成坏事。服药期间暂停绿豆，中医有俗语，服药不碰绿豆。绿豆强力的解毒作用会削弱药物疗效，尤其对中药影响更大。它能解毒，也可能把药效解掉。即便是某些西药，如含金属离子的补充剂、抗生素等，遇上绿豆也可能减少吸收效果。为了稳妥起见，服药期间暂时别吃绿豆或喝绿豆汤，坚持适量原则，再好的食品也不能贪多。绿豆汤虽好，也不需要每天喝，
顿顿喝，一周喝2到3次，每次1碗左右即可达到保健消暑的作用。如果天天当水猛灌，反而可能因为长期寒凉而伤了脾胃，适可而止，才能让绿豆做回益友，而不是变成伤人的毒药。需要强调的是，绿豆并非和所有食物都相似，相反，它和某些食材搭配食用，能够取长补短，带来更好的养生效果。下面列举几组与绿豆相得益彰的黄金搭档。大米，也就是平常煮饭用的白米，常与绿豆同煮成粥，是民间经典吃法。大米性平，味甘，绿豆性寒，两者结合可以平衡寒热，使绿豆更易消化，同时增加碳水化合物，补充能量。一碗绿豆大米粥既清热解暑，又有饱腹补养作用，非常适合夏日食用。南瓜与棉豆同煮，可谓营养互补。南瓜甘温，富含维生素 A 和膳食纤维；棉豆寒凉清热。南瓜的纤维软糯易消化，能缓和棉豆的寒凉之性。绿豆南瓜汤既能清热解毒，又有润泽补中的功效，喝起来甜润可口，老少咸宜。百合和棉豆一起熬汤或煮甜汤，可以润燥清火，宁心安神。百合性微寒而质润，含有生物碱等镇静成分，能缓解棉豆可能带来的寒凉刺激，使汤品更加平和。此外，百合搭配棉豆还有辅助降血压、降血糖的作用，夏季喝上一碗有益健康。薏仁也叫薏苡仁，与棉豆一同煮水或熬粥，是著名的消暑祛湿组合。薏仁性微寒，善于利水渗湿，能加强棉豆的利尿消肿效果，两者联手对驱除体内湿热特别有帮助。夏天容易长痱子或皮肤湿疹的人，不妨喝点棉豆薏仁汤来清热解毒，改善皮肤状况。红豆也称赤小豆，也常和棉豆一起熬煮。红绿豆汤，红豆性平微寒，利水消肿，且有补血健脾的作用。它和棉豆的清热解毒功效相配合，能更全面地调理身体。红绿双豆汤，清暑热，利水肿，在夏天是一道兼具消暑和滋补的佳品。当然，搭配讲究适度，再好的黄金搭档也需适量，合理的将棉豆与上述食材结合，可以取长补短，使棉豆的营养和药用价值得到更加发挥。在讨论了这么多棉豆与其他食物的相克组合后，我们也有必要理性地看待食物相克这件事。许多医学专家指出，大部分传说中的食物相克并没有产生毒素的科学依据，很多情况下只是饮食习惯和消化能力的问题。例如，曾盛传虾子和富含维生素 C 的水果一起吃会变成砒霜，导致中毒，但实验证明，正常情况下这种说法并不成立。再比如前面提到的狗肉配棉豆，从化学上讲并不会冒出砒霜或毒气，它的危害来自生理上的不协调。西红柿和棉豆也没有什么神秘毒药产生，只是不利于营养吸收和消化而已。我们应该明白，相克传说中的毒往往是一种比喻，指的是对身体的伤害，而不是真有如砒霜般剧烈的毒物。当然，这并不意味着食物相克全是无稽之谈。正如我们分析的，很多禁忌背后都有合理的因素，传统经验和现代科学可以相辅相成。一方面，我们不必过于迷信古老的说法，毕竟每个人体质不同，适应力不同，并非所有人吃了这些组合都会出问题。但另一方面，也不能完全无视前人的智慧，因为那些禁忌往往是无数次教训累积的经验。最好的做法是保持平衡的态度，该忌口时就忌口，该尝试时量力而为。对待食物相克，我们既要有科学的理性，也要有传统的敬畏，这样才能最大程度地保护自己的健康。综上所述，棉豆作为消暑解毒的天然佳品，在我们生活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。但通过今天的深入探讨，我们明白了一个道理，脱离了科学搭配，再好的食物也可能成为伤身的利刃。棉豆本身没有错，只是当它遇上了不合适的搭档，解毒的能手也可能反成毒药。回顾那些让棉豆从解毒变中毒的致命组合，紫米让它寒热大乱，肠胃遭殃；狗肉令它冰火相激，消化失衡；西红柿使它营养相斥，元气受损。此外，寒凉海鲜、油腻、红肉、鞣酸水果，甚至烹调时乱加的碱，
都可能让棉豆的保健效果大打折扣，甚至对健康产生反作用。好在这些问题都可以透过聪明的饮食选择来避免。所谓食物相克，听起来玄乎，但往往蕴含着古人的养生智慧和一定的生理学原理。我们不必闻相克色变，只要记住几条原则，了解自己的体质，注意食物搭配，适量适时享用。这样一来，棉豆依然是那碗清热解毒的凉汤，而不会成为传言中的慢性毒药。万一一时疏忽，吃了不该同时的组合，出现剧烈的上吐下泻等症状，一定要及时就医处理，切莫大意。最后，希望大家都能吃得安心又健康。炎炎夏日，该喝棉豆汤时就痛快地喝上一碗，但千万别一不小心让解毒的汤变成了毒汤。谨记以上医生的提醒，远离那些会让棉豆变坏的致命搭档。如果觉得这些知识有用，也别忘了分享给身边的亲友，让更多人受益。祝愿我们和家人都健健康康地度过每一个夏天。